Hello，大家好，我是白丁。今天有人喜欢好的，感谢这位观众啊。我们继续。是这样子，那今天讲的就是那个，我会把 Keyshot 的主要应用几个功能给讲一讲。通常会拆成那个三级，第一级会拆成三个部分。上面的这个。凡菜单栏对吧？有什么都在这里找，肯定都有的。第一个这个 library，那我会把这里的需要的东西给讲一讲。第二个 project 对吧？一个键一级，很简单。然后第三个就是那个这个 animation 动画，那基本上这三个分别拆三级，这样子就可以讲完了，非常简单的。对，好，那一个我们直接开始吧。那开始的话是这样子，反正。第一个 material 是这样的，你反正 metal 就 metal，但是通常怎么样？比如说你这个 aluminium 对吧？那 aluminium 时候 polish 你会看得到，看一下，哎，对，aluminium polish 你们能看到。那这时候你去，比如说我认为 aluminium，那我可能想换个steel，就是说那个钢对吧？那你去换，对，可能颜色有点不一样，对，但是呢，我认为吧。不用太管它，真的，因为最主要的还是灯光。比如说，我现在炫，你有没有觉得就很像那个很劣质那种金属？那这时候我去换个那个 environment 场景。这反正 library 主要是两个功能，一个就这个，一个就是那个什么，就是对，你会看到，哎，现在整个是不是那个质感会好很多，比之前的，你看。光暗分明，就是说那种这种锐利的边，很这样子才像一个金属嘛，对吧？好，那个题外话，好，那个我们回去讲。那 material，所以呢，你们就只要知道两个东西就可以了。material 上面，反正就是你只要认得一个颜色，那颜色通常反正我就很简单，silver 金色、银色，对吧？gold、silver 两个。然后呢，我通常出它这有个wash 粗糙嘛，对吧？那通常我也不会，我就直接零点零五这样子。就看我需要的，可能0.05，要么就是0.2这样子，就非常粗、非常糙。你看到叫非常糙，要么就0.05这样子。你看，小糙、小喷砂，就像 iPhone 那种一样的，对吧？那基本上我就这样子，我很多的那个渲图方式，我都是那种很固定、很粗图式的那种。那金色、银色你们有了，对吧？那其他的那个效果色呢？怎么办？对，反正一样，copper 铜，对吧？那这个有，然后通常再记三个，对吧？金银铜三个颜色，你们现在有了。那剩下就这三个，蓝色 metal pose，因为那个 Keyshot 7的那个 environment 它是有变换的。等会我再讲这个差别。然后呢，这里我们只要记得这几个就可以了。对。metal texture blue 这啊不是 metal texture，反正就亮面对亮面这个，反正所有都记亮面那个就可以了。对，metal polish blue 对吧？那这样子为什么要记这三个颜色？其实一个就可以，换颜色。那比如说我现在我蓝色对吧？Double K 两双双击，双击以后你反正你要什么颜色，你看这边就自动换了。你反正自己输入那个 RGB 值嘛都可以，反正也可以自己去玩啊，这个。玩耍成分更高。如果我现在我换那个 silver，它可不可以呢？就是那个金银铜的颜色，为什么要分开呢？对，它是不可以的。但是如果我换去刚刚的那个蓝色呢？所以说这就是差别。那所以说，对，粗糙度它继续它是有的，这样子没错的。所以呢，对金属的就这样子。然后呢，那首先刚刚讲到是什么亮面的材质。然后再下来 wood 这些的话，wood 这些是这样子的，反正就是你这里看到的，很直观嘛，对吧？stone plus stone 也是，但是通常可以怎么样去做呢？是这样子的，我先把它缩到小。你们装 keyshot 的时候，你会看到这个 keyshot resource，对，有这样子一个文件，对吧？肯定有的。你看到 animation，我最后一节课我讲的 environment，那这时候我们回到 keyshot 这里，你看到，哎，environment，对的。那这里还有个什么 texture。texture 的时候是这样子，那你们我们就找呗，有没有 texture？我随便按一个文件，点一下 T，哎，temp，哎，没有哎，好像。那我看一下 material 这里，对，为什么我会选 material 了？你看到，这里的话啊，不是 material 的，material 你会看到，对，你看对应的。那这里旁边是那个 texture，不好意思，我记错了哈，应该是这里会有个 texture 的一个文件，我找一找啊，这里刚刚眼花了，是，那你又看到，对，这，那这四张是我之前我自己就放在这，
我就随便放在这，就是一些我放那个软木 cork， 你看到，哎，这里就有，对，因为你看这名字，懂了吧？也就是说木的时候，很多时候你可以自己去找一个想要的图片，哎，你看到，哎，那为什么会这么奇怪？因为我刚刚那个 fill 的那个金属的材质，那这种怎么去解决的？通常就 plastic 这里随便找一个，通常找啊 hard wash。然后就是再找一个 texture， 然后再找一个这个，哎，你看了就可以了。对，只要你找一个哑面的就好了，反正就把它再覆盖掉，然后再贴上你要一个就可以。为什么上面的纹理问题啊、哦？不知道什么回事。好 ，unknown， 他自己 unknown。好，那你看了这个 cork 就贴上去，懂了吧？也就是说，有些自然的纹理，你只需要说，把那个图给找到，而且找一张试用的图。你看到这样子。是不是这样子就很到位了？好，那个现在我们再下来讲，就是 texture 讲了，对吧？那不什么的，反正你自己换，是吧？那个比如说现在那颜色，反正就两个，也是就这样记。反正就是以前的话，七以前的版本，不会只有红、绿、蓝，就这三种光的三原色，它是有黄色什么很多颜色选择，但七是没有了，因为七很多时候都是就可能用的人也比较多了，那基本上都会有自己的一套那个色系。那比如所以你们记着这个就可以了 ，hard shining， hard shining 这个对 ，hard shining plastic blue， 还有那个 hard texture plastic blue， 你只要记，反正 HARD 字头就可以。为什么？一个是那个哑面，一个是那个亮面，就这么简单。然后哑面亮面看。看那个颜色就可以了，基本上就是这样子。那然后这里你们就可以这样子。那现在我们找一个地方，那这里我们其他没有 fill 那个材质了嘛，对吧？比如说我现在放这个红色，对吧？那我这个红色不是我要的，然后呢我怎么办？比如说1795，是不是1795了？好像没有啊。Pantone 吧，1795是没有吗？87，795吗？啊，对，好吧。795C， 你看到，哎，这个是我要 panel， 哎，你看，对，有点变，没错。那现在其实很多都这样子做，那我们可不可以直接放上去？你看，可以的，只是说没有那个材质的纹理，你会看得到，哎，两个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到一个差别？你看这里会比较亮，当然是有一个那个曲面的问题了。当然，你看这里也是可以放上去的，这个那 Pantone 就是这么用，你会看到，对 Pantone。所以很多时候是什么样？现在做，以前做法就是说我随便贴个材质，然后贴个，比如说我现在要个绿色，对吧？那我到时候大概。一个接近的绿色，然后我在出资料上面，因为本身屏幕上面有颜色差嘛，那就会资料就会有一张资料的那个文件去指示说去 indicate 去指示不同的 Pantone 号。当然渲染现在其实很多都是慢慢的，比如说都是不像以前那么乱，就是说屏幕的那个色差，现在不然不是苹果电脑就基本上就微软了嘛，所以色差也比较小，再加上那个移动互联网等等的这些原因嘛。那现在很多时候就是说我直接输入这个 Pantone， 那可能是说我跟你看到颜色其实大家都差不多。另外想说一下，绿色跟红色果然是最丑的配搭啊，加起来啊。好的，继续。那个呢，那我现在比如说我绿色，对吧？那你们知道这个本身材质赋予上去，它还可以加，也就证明它可以被加什么别的内容，对。那首先我加的一个 Pantone， 也就是说它是可以被赋予其他的内容信息的。那 Pantone 是一个，其他这里呢啊，对的，不用管它，只要你知道可以加 Pantone 就可以了，方便你工作。以后工作这个真的很好用的，不骗你们。就是说你不用说我再这样子。点这个，然后慢慢调，好像这个才对，这个才对，不用，你 Pantone 选完就这个就可以了。然后再下来第二个功能是比较重要，就这个 texture， 对对的，刚刚是说这 fill， 对，那 texture 呢，现在这个不是很明显，那可以选一个这个，哎，你看很多洞洞，那你看这个，我只要这次我选，你看这里有很多种不同模式，对吧？哎，你看到对。Opacity 基本上就用这几个，就是说反正就它覆盖的那个模式不一样。那现在我覆盖这个呢？反正就是说，对，它只能以第一次，哎，我就选这个。你看我这两个为什么呢？这个它是有凹凸纹的，这个它是空洞的，也就是说你可以，当然这些问题没办法解决，是看你那个曲面造成，但是不要因为那个曲为了做这个效果而就玩那个曲面啊，你会很痛苦。所以呢，反正重点是一个展示效果。那这时候 texture 对吧，那我们点 double K， 然后点到，可能我点太快了，再来一遍 double K， 然后这里 texture，那可以怎么样？对，刚刚那前面你知道可以粗糙度对吧？反射度，reflective index 就是那个反射度对吧？反射率。那这时候你们看 ，mm 对，七才有的，六的话你只能大概估那个数值是多少？二，你看
其实这么看就还好了，是不是很细？你看到对，就是说有时候做这种孔，它不一定是金属的，反正就是看你那个需要，然后而做出来。那基本上 color attacher 是那个material 的 assistant， 你可以把它当做一个辅助功能去用。当然不止这个，你可以去贴我。那我现在如果要重新再赋予一个新的怎么办？对，你只能这样子把它覆盖掉。那我这一次我再拿一个别的吧，好像刚刚那个 code 可不可以放上去了？可以的，只是说它没有那个凹凸纹啊，你看到就有点小凹凸，但是不是很明显。你看到有点凹凹凸凸的。对了，就这样子。你可以去反正去做不同尝试，不同这个真的要靠你自己去玩。我只能跟你说可以这么去用，对吧？好的，那个就是 material 就材质的这些功能基本上这样子，反正就是亮面、哑面，然后记一个金属色，记银铜，然后再加一个彩色的。然后呢，那个另外一边彩色的话，就是反正不用管它那个亮面，或就只要彩色那块，只要知道两个亮面和哑面，对吧？然后呢，颜色你自己反正就记。Hard， 反正 HARD Hard， Hard 字头里面选三个就可以了。那个 Keyshot 6的朋友也是一样，你们就这样子就可以了。只要是说选好那个不同的颜色，你们自己去动就好了。就比如说黄色直接拖也是一样，光面、阳面，然后一样 Pantone 这个也是一样的。Keyshot 2的同学还有3的同学，麻烦你更新一下啊，这个真的不建议用，因为我是从2用到现在7的啊。然后再下 Texture 这个的话，反正3也有，但是没有那个4开始很成熟啊。对，然后再下来那个就是这些功能讲完了。你看这里材质讲了3个了，对吧？因为这两个是附的 ，color 和 texture 它是附带于材质那一块的。然后再下来，刚刚讲到光面、哑面了，对吧？我们继续回来光面、哑面。哎，你看到，对这个 Keyshot 7的话，反正就是说基本上你用这个 Start Up 就可以了。Start Up 以后，然后再加一个这一个。Start up contrast 4K， 基本上就记这两个就可以。你看，对，其实就两个就可以了。你可以看效果就非常好了，就直接这样子，一个亮面，对吧？基本上其他的都不需要用，其他的是直接不用管它了。你可以自己去赋予一个场景，但是我觉得意义不是特别大，这样子啊。反正你最后自己会 P 图嘛，所以说就两个，一个 Start up， 一个这个，为什么呢？你看到。刚刚 start up 的话出来的话，它的光是很哑的，然后这个呢它是很光的，Keyshot 7是这样子，那你看到对，基本上就这样个，而且很自然，这样子炫就可以了。反正就是说，你如果你想表达一个亮面，为什么别人看图有时候看不出亮面哑面，就是这个问题。那我现在放全是一个这种光，对吧？人家一看，哦，你这个是亮面的，那我换回去这个背景，一看，哦，原来这个是哑面，懂吗？这个光主要。用途是什么？表达亮面啊、哑面，玩效果的再说啊，玩效果后面再说，或者有机会再讲。反正就图片表达一定要很清楚，哑面的就是哑面，亮面就亮面，哑面面积大那就哑面优先用 start up， 亮面那个面积大那就那个 start up contrast 4K， 就这两个就可以了，基本上是这样子。你也反正就 start up 的话最好用就是，然后6或者以下的那就也是一样，哑面统一 start up， 然后剩下颜色那些全用 PS 调，不要用 Keyshot 去慢慢调，浪费时间啊。然后再下来，但是如果是说你那个亮面的话，就这样子很简单，Keyshot 6或者之下的那个同学，那反正就是你看到这些边比较锐利的，对吧？刚刚不说嘛，要怎么去表达一个亮面？对，就这样子一个，你看这里很亮，对吧？那这个反正你要3个2个。你看哪个顺眼就可以了，两个可能看起来比较顺眼，3个反正看你需要。比如说我现在我觉得我要表达一个大一点面积，那我就这样子呗。那或者你可以用，通常呢是这样子，你要用斜面就看哪一个光你看得舒服，哪一个更真实，就这样子。那通常我就很简单，1、2、2个。那有些比较讲究的，比如说它需要大面积表达的，需要看到一个比较大的光面，比如说那个电子产品上面的屏幕，你通常会看到一个这样很大块一块这样子的一个就光位嘛，对吧？那他就用这个。那如果6以下的同学，我建议是这样子 start up 再配，不要配这边这个，因为6是没有7,6 以下是没有这个场景的。你们只要这个1、2、3、4反正锐利的边选一个就可以了，基本上。那如果是说6的同学，你觉得说我还想有时候很黑，那我想用一个全白场景，就用这个直接反正整个就白白的了，非常亮非常亮，但是亮的你看对曝光了会，但是所以说你真的是那个东西很暗的时候才用，但是通常我会直接在那个Vinyl 里面，如果 Vinyl 是可以，双六十的同学没有办法， Vinyl 里面调整好那个角度，就是说反正让底部朝上，比如说我现在要拍这样子一个底部，那很暗嘛，对吧？很暗的话，那我通常就是说直接把这个倒过来，就软件里面倒过来，然后呢就直接就是说
直接倒过来，然后灯光打下来，这样子去做，我通常是这么做比较多。对的，或者是说，如果是有时候你想 start up， 可能这样子不够亮，那还有一个是这个，这个也可以用。对，这个你看会均匀一点，介乎于刚刚一个亮面和那个之间，但是这一个很少用，通常就是说怎么样，就是说我想有点小真实，但是又不想像这个就是那么生硬，然后我想又有点表达，同样表达哑面，对，就这个。但这个有时候你按着 Ctrl 旋转一下灯光，对，可以这样子，这个也可以，但是这个介乎两者之间，但是 Keyshot 7直接有了这个 Contrast 4K， 直接用这个就可以了，对的。好的，那个就这样子，有什么问题可以下面留言给我了，今天讲的可能会比较多一点，或者会不会有点抽象什么的，麻烦那个你们下面给我留个言，这样子。好的，那一个今天的课就到这里，Library 这块已经讲完了，然后后面我会讲这个 Project， 对的，好，那个谢谢大家。